所以他的上半身往前冲的时候，手还在后面，那个手的高度大概不够。一四五的诉求，我进了两个阶段来选，有19位呢都被这个球团给选中。哦，等于说包括像是。 也把上面的跑者从二垒方向传，想要来闪，结果闪过去了。哇，这是判定了，安全上垒。两好两坏，这个偏低的球出棒，打成了在一垒边线的一个界外。弯来举办赛事，最后他们是在决赛呢，是击败了日本队。一个挖地瓜的，这个球出棒，结果打到的是在左外野方向，选了出去，出界，foul OK，这个球头内角被拉掉了，打准没有出棒。Julio Martinez 就站着，塞在正好内角的一个边缘，厉害，出色哦，又有这个球速，另外他的一个垂直变化球，这个有点像滑。 走了，垒包上面的跑者走了，这个球挥棒落空，球往三垒传，这次抓到了，哇，速度也身体做 tag out，偏高的球结果打成在二垒方向，二垒手接球之后传往一垒，刺杀了打者，这个半局呢形成变相的三上三下，没有得分。